子英，你在这里啊？哎，堂哥，你来帮忙吗？我来帮忙了。哎呀，今天天气热死了。太热了，这个天。你看今年的玉，这个玉米好大呀。对啊。你别拍了，赶紧帮忙呀。好好好。子英，别装那么多。我们多跑几趟就好了嘛。没事，这个已经快装满了。这天又那么热，你看你又装那么多。没事，我再花几分钟。多跑几趟嘛，我们多跑几趟。满了吗？满了。子英，我不是跟你说了不要装这么多吗？怎么就那么不听话呢？没事，你看太阳那么大的话，我们多装一点的话呢，就少跑几趟了嘛。我多跑几趟不就可以了吗？老是不听话，你一个女孩子你那么拼干嘛？没事的，你别拍了，可以来搭把手吧，快点啊。行，堂哥拉我一把。每次我从一个人走，交叉路口，自己生活。